家好，欢迎收睇初哥学投资，我是李国庆。分析银行股，除了要看盈利和派息增长之外，有一个指标都相当重要的，就是收入与支出增长率的差额了。若果收入增长减去支出增长是正数，即是代表收入增速高过成本的增长，这样就显示银行的营运效益有改善。汇丰今年第一季业绩就有明显的改善了，收入增长了 9%， 营业支出增加了 3%， 收入与支出增长率的差额重返正数，达到 6%， 远好过去年首季的-6%， 以及去年全年的-1%， 亦都符合去年汇丰在策略日定下的目标。汇丰财务董事邵伟信就表示了，今年首季基础支出增长回落，而今年主要的目标是开始减慢支出增长，达到收入和支出增长有较理想的差距。在收入增长和成本控制都有改善之下，汇丰首季的股本回报率由2018年第一季的 8.4%大幅改善去到 10.6% 了，并且已经非常接近2020年之前要达到 11% 以上的目标。与此同时，汇丰亦预告将会在年中公布回购股份，有机会成为股价的催化剂。总而言之，一间银行的收入与支出增长率差额有改善的话，就显示它的营运效益有进步。好像汇丰这样，它在各方面的营运数据都有望达成去年定下的目标，配合潜在的回购计划，就更加吸引投资者了。